那么第三个关于宏观经济调控这件事情，涉及到金融安全啊，怎么样能够在逐渐的防范系统性金融风险当中，来使这个房价、地价能够在缓慢的增长，甚至是停滞的增长，就不要让它增长。另外要缓慢的增长，同时要使贷款的这个比例，包括开发贷，包括个人贷款的比例，在银行的信贷资产当中减少，降低它的比例。那么在这个过程中呢，实际上的确，在宏观金融调控当中呢，是有很多，我觉得未来呢会有很多短期的相对灵活的，根据市场的不断的出现的一些政策，包括涉及到行政手段，限购、限售、限贷，这些东西，都是对交易来说呢增加了制度成本，使交易越来不容易。那么通过这个呢，减少这个单方面的推高房价。另外呢，它也要保证一定的增长。那么当然这个保证一定增长呢，需要多大的一个比例？每年以往快速发展的时候，每年的房价、地价增长呢，大概都在10左右。当然这就比较快了。未来如果说还要保持一定增长，我觉得比较在5左右呢，是一个常态。未来，那么这东西呢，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呢，的确也会出现另一方面的一个风险，就不是一个从信贷规模增长、房价、地价增长这样的一个导致的系统性风险。事实上还有可能出现另外一种风险，那就是说，抑制的过度以后市场随着城市化向大城市群集中，那么有一些2、3线城市有一些产业逐渐空洞化的一些市场，出现了局部的市场的塌方。举个例子来说吧，比如说环京这样一带的住宅，现在的市场大概只有高点的1/3。现在，那这样的话，当时买房的人呢，现在就可能出现断供。那么出现断供呢，就带来一个社会问题。那么的话，究竟如果是个投资客，那么断供了嘛，只是经济损失；如果是他是自己住的，而且是刚需的这些客人、这些居民吧，那就面临着家庭生计和到底如果法院裁判以后是不是要执行把它搬走这些将会影响社会稳定，同时呢，也会给个人财产带来巨大的一个损失。所以这种局部的市场塌陷也会带来一个宏观调控当中的一个难点，也会出现一些局部的危机。那么这个呢，当然次贷呢，在美国发生的时候，它的面积非常大了这个当时的话也就出现这样，所有房价突然一下泡沫破灭以后，很多人低收入人群买的房呢，最后都被赶出来了，那么形成了一些社会问题。香港当年呢，曾经也出现过这样，就是断供变成了有些房价突然下降，然后出现了断供，带来了金融性的一个风险和甚至是局部的一些危机。所以在宏观调控的政策当中呢，一方面会有一些防止快速增长带来的泡沫这样一种政策，抑制政策，同时呢也要保持适度的增长来防止塌陷，防止出现大规模、大面积断供这样一种情况的发生。所以可见，关于宏观经济调控非常的就是需要精准当然，我们现在调控的工具呢，最多见的呢，当然是有利息汇率税收等等这样一些工具。未来呢，我觉得也可能会有一些行政手段会加强，因为处理短期特别的局部性的危机的时候，刚才讲的这些政策工具的传导它会相对有个时间会慢一点，
但行政手段会很快。比如说有些地方在过去，曾经出现过，就是既不能涨也不能跌，跌超过10%，政府得同意，就类似这样的政策，这种都是为了让市场在宏观经济方面呢，对金融市场来保持一个安全。那么在未来呢，在宏观经济调控方面呢，大概就是有这样一些可以预见到的一些发展的趋势。那么宏观金融风险的化解呢，当然，行政手段呢是比较好使，也比较快，甚至有时候也比较针对性的比较强。当然，这个东西就是有两面性啊，就是行政手段呢多了呢，你就把市场当下级，用文件会议、领导讲话来管市场，也会伤害市场。有时候呢，你去用行政手段呢，对于这个客户啊、老百姓啊和市场当中的一些微观的具体的事情啊，你有时候没法预见，有时候会闹得比较别扭。你比如说，有一些地方曾经出现就是说，开始说，就是说你一个家庭只能买一套房啊，但是如果离婚了，当然就变成2个人可以，用离婚来对付，就是有一些人呢用假离婚来对付这个事儿。结果呢，有的假离婚就买成了，有的假离婚又回不去了，而且假离婚呢时间不长又复婚了，于是政府又出文件说，不能假离婚，离婚必须是多少1年。结果有的人就假离婚1年以后回不去了，然后现在呢又出现了说，离婚也不行，离婚也不能买了，所以的话就是这种呢，甚至说离婚以后3年5年才能买，所以这种行政的手段针对这么一个具体事不断出文件呢，也会使政府的信用出现一些影响，同时呢也会使一些人为了买房呢，导致出一些非常畸形的一些家庭关系给社会的公序良俗来说呢，也是不好。所以的话也是让大家感觉到这种行政手段如果这么具体，这么频繁，那么实际上也会对市场呢，对政府的政策制定的过程以及对政府信用也会有负面的东西。所以这个就是在政策调控当中，行政手段有时候好用，但是用到多少这当然是政府的拿捏。但我们应该了解，未来在宏观金融方面的调控当中呢，跟房地产有关的一些政策，行政手段仍然是一个重要方面。总的看呢，未来这3个方面的政策，它实际上发生呢和推出的时间我没有办法预定。但总之，这3个政策是互相交织在一起的，所以的话，我想就大家看呢，似乎是政策出现了很多也很经常的变化，但是基本上这3个方面的趋势和重点是比较清楚的。了解这一点，对于我们实际上建立，我觉得会有一个信心，也就是说，政府在社会公平、城市经济增长以及宏观金融风险的控制方面，政府是最关注的跟房地产有关的政策了。那么当然这3方面的关注对我们买房人来说，那你应该踏实，没房人来说也应该踏实，因为你没房你可以去租房，肯定是政策环境越来越好，你买房你也可以踏实，因为房价一定会得到控制，不会说疯涨。另外呢，你最后你想要在贷款或者金融方面，你也可以踏实，也就是说，你不会面临一个银行暴雷破产，最后你在里边存款也没有了，这些金融风险政府都会在控制。这都是我觉得这3个方面的政策会让我们打工人、买房人、普通人都会应该更对未来的生活更有信心，更有好的一个展望。同时呢，我们也会踏实当下认真的工作和生活。那么关于房地产政策的
话题呢我就聊完了，最后和大家聊聊这个房价吧。大家也比较关心这个房价，就是房价跟刚才讲的这3个方面政策有很大的关系，所以刚才已经讲到这3个方面的政策，其实都是在围绕着一件事，叫做稳房价、稳增长，稳金融，就是所以我觉得大家对房价这件事，明白了上面这些政策的重点和趋势，其实也应该放心，不要太焦虑房价上涨的事情，而且你也可以放心，还不一定会既不可能大涨，大跌呢，政府也会管的，所以你也可以相对的安心。那么关于这一点，我们就讨论到这儿。大家如果有一些想法，可以在评论区来分享，谢谢大家。